来看民众伫公共政策平台提案讲，一礼拜要休困3日咯，已经有5000多人联署，劳动部就爱伫12月初7进前来做出正式的回应。劳动部今仔嘛表示讲，劳工的期待因了解，也毋过无共产业的状况，拢需要搁评估。另外，针对加薪的问题，劳动部讲会搁继续来压关上加工资，嘛望讲会当来解决工作时间上长的状况。台湾航空做是过劳指导，根据劳动部的统计，台湾劳工一年平均工时是2030点钟，伫世界排第5名，嘛是亚洲工时第2长的。10月中，民众伫公共政策平台提案联署通过一礼拜休3天，有5000多人呼吁根据规定，主管机关劳动部爱伫12月初7进行回应。劳动部初步表示，无共产业和无共就业形态的需求甲顾虑拢无共，就要个评估。持续的在提高最低工资，这也是希望能够去缓解一下这个工时的过长的状况。那另外，其实我们也一直在鼓励，包括很多的工会能够跟企业来签订优于法规的团体协约。针对这项联署，专三总建议政府通参考西班牙的做法，提供补助鼓励企业试办，也认为全面推动会有真大的困难。一寡生产线需要24点钟运作的，一礼拜休3天的地区，人力成本增加。伊可能是有淡季、有旺季、周期性这个行业，可能就较无适合来推动。我若是要休3天的时阵，一定是企业雇主爱搁请人。因那劳工团体是认为要解决高工时，应当先就是保障劳工请假和休困的权益，而且高工时和薪水上加，应当爱绑做伙来看。劳工伊虽然有这个特休假，不过伊就无时间去请啊。伊可能嘛是讲我薪水上低，所以我特休假，我宁可把去这休这特休假，我来换这个。不过除了周休3日，咱其实嘛有做做进行嘛，使去试看嘛。比如讲咱的这特休假的这落实。也是特休假的这扩充。另外，劳动部长洪新汉早起接受广播专访，针对劳工请病假的权益，劳动部依照劳工请假规则来修正，明定一年内若无超过10天，雇主袂使有不利对待。若是违反嘛，执法立命年关但施行。也若外送员专法的部分，劳动部已经向立法院提出草案，定出1点钟薪水袂使比上计工资时薪的1.25倍较低，嘛要求外送平台爱替外送员投保职灾保险。记者卢尚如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